家电之后，我这事就在村里面传开了。你看这没几天又囤了这么多，看来我这个做嵌入式自动化物联网开发的程序员在修家电的路上越走越远。那就继续帮村里的朋友免费修好。2026年第一修开干，先来修这个最高的电风扇吧。插电按下按钮没反应，但是能听到这里面电机在响，而且有点想转又转不动的样子，波动这个叶片有着明显的阻力。那这个问题其实就很好找到了，这说明它这个所有的元件肯定是好的，因为电机已经通电了，只是遇到了阻力转不动而已。用手拨动这个叶片的时候，可以非常明显的感觉出来它阻力很大，我猜是这里面的轴承糊住了，所以这里就直奔主题，直接对着电机去拆就对了。我一开始想着能不能简单的就这样解决问题，清理一下前面的轴承是不是就好了呢？事实证明是我想的有点多了，依旧是卡得很紧，那就只能继续往里面拆了。这玩意得拆开它的电机了，看在修车行业妥妥的一次大修了。这后边的电风扇摇头配件也要暂时先给它拆下来。这个摇头配件看上去已经不太好用了，但却不是因为它导致的电机不转，这主要是因为电机前后的2个轴承已经被粘住了，直接给它来点机械的香水，这样就会药到病除，满血复活。来试试看，瞬间变得非常的丝滑。这个摇头的齿轮部件也不那么丝滑了，顺便给它处理一下。里面有点脏东西啊。先来试试能不能转吧。转起来非常的丝滑，还真别说，这种老款的电风扇质量是真的不错。来吧，试试能不能唤醒这台老机器呢？非常丝滑，它已经满血复活了。来下一个，这应该是一个粉碎机吧？先来看看什么问题。这个指示灯已经亮了，扭动开关之后没有反应。这种东西的电路它是非常简单的，顶多是一个保险，一个计时开关。另外核心部件就是一个电机还有碳刷，所以一般是不会坏的。如果坏了，那就基本有可能是电机的问题了。其实我在拆之前应该先来看看它的碳刷的，这一看这个碳刷还挺多的，是没有问题的。其实这些东西都可以不用拆的，但是没办法，难得的机会就喜欢拆开看看。这个定时旋钮是没有问题的，怎么判断它好坏呢？就看它里面的2个触点能正常吸合和断开就没有问题。接下来重点要检查的就是这个过载保护开关，正常情况下我们也可以把它称之为可复位的保险丝。惯用表风铃档能响它就是好的。那现在里面仅有的几个电子元件都已经检查过了，都是没有问题的，那就得检查一下它里面的线路有没有正常通电呢？线路也是完全没有问题的。那碳刷是好的，也能通电，剩下就只有一个问题了，就是这里面的电机大概率是烧掉了，直接测电机的主值就好了。来吧，电子产品的照妖镜，28兆欧的电阻。最坏的结果啊，这个电机已经处于断路状态了，咱这免费维修，这次就不倒贴买电机给它换了，不然再修下去我得到大街上去要饭去了。我已经全部回装好了，直接下一个吧。这是一个电暖片吧，先来上电试试看。指示灯正常点亮，这玩意马上就开始升温了呀，都50多度了。他们家插座坏了，最后不得不来到我这个工作台了。干都干了，顺便解决一下它的瑕疵。你好，小白。我在。打开照明。已打开。打开氛围灯。氛围灯已打开。这个灯光全部亮起之后，它的两边其实还是有一点暗，这也是粉丝在我评论区留言告诉我的，视频两边有暗角。那我今天又准备了2个30厘米的灯管，准备增加桌子两边的亮度。
这样做好之后，工作台桌面上的亮度就非常的均衡了，相信以后拍出来的视频就会更加的清晰，大家也可以看得更加的清楚，每一步都能仔细的学会。那么好的，我是村里的阿彪，大家喜欢别忘了点赞关注，每期与大家分享最真实有趣的制作经验与心得。